一到冬天呢，很多上了年纪的人就容易出现咳嗽、痰多、气喘的症状，尤其是有抽烟习惯的人呢，这个嗓子眼里的痰多的都吐不完，稍微活动一下就累得喘不上气。这些看似是肺功能不足，但你如果光去治肺是没什么用的，最重要的是得补肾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中医认为肾为气之根，主纳气。我们的肺是负责呼吸，把气吸进体内，但这口气能吸到哪里，则是跟肾有关。有的人肾气足，一口气能吸到丹田，也就是我们的小腹这个位置。但肾气亏虚的人呢，一口气吸到胸口这里就下不去了，呼吸的太浅，自然就容易喘不上气。并且呢，我们说肾还负责水液代谢，一旦肾气不足，水液代谢也会失常。这些水液停留在体内的时间一长，就会聚生成痰，痰湿游走到肺里面，影响肺气的宣肃，人就会不停地咳嗽，嗓子里的痰怎么吐都吐不干净。这种情况你再怎么去用化痰止咳的药都没用，必须得把肾气不足了，这些症状才会减轻。那怎么补肾纳气呢？有一味中药叫做蛤蚧，它既能补肺气，又能补肾气，专门用来调理这种虚喘。此外，我们还可以用沉香，沉香可以带着气往下走，增强肾的纳气功能。最后还需要用到一味肉桂，肉桂擅长补火助阳，肾阳足了才能更好的气化水液，行气利水。等把肾调理好之后呢，我们再去调理肺里面的问题，可以用紫苏子和半夏来温化肺里面的痰饮，并且紫苏子还有降气的功效，可以让肺气下降到肾里，并且痰湿还会影响气机的宣泄，所以还要加一点行气的药，比如说厚朴。厚朴可以行气宽胸，不但擅长行肺气，还能把身体里面积滞的气消掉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吸进去的气就能更好的往下走了。上面这些药呢，需要根据每个人的情况不同来辩证加减，所以我就不说具体的用量了。大家如果有需要的话呢，务必先经过专业医生的辩证，不要随意乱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